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咳嗽，哦，解决我咳嗽的问题。咳嗽啊，咳嗽，我看到在一艘小船上呢，那个小船好像颠簸的很呐、那个小船呢、在海上好像是夜里边啊，那个船呢颠簸的很呐、往下颠的时候就咳一下手，咳嗽啊，像咳嗽啊，你说今天说不清楚的那个浪很大，今天说不清楚的，浪很大。而且这个浪呢是船头往下的，而不是平的啊，就往下栽下去的感觉啊。那这样的，这样，太大了。你说就那个浪很大啊，而且那个船头啊往下栽的感觉啊，就往下掉的感觉啊，往下面掉啊，往下这样斜下去啊，斜下去的时候，哇，像一股冷气啊，把冲过来啊，一股冷气啊冲过来，你说我沿着那个船呐、斜着往下冲的方向，反过来看看是什么怎么一个场景呢？我沿着船，斜着向下冲的方向，反过来看看是什么场景。呀，你说我天上看到一长串的光点呢、我天上看到一长串的光点。那一长串的光点就是，就沿着这个船往下冲的那个方向啊，反方向就一长那个光点就过来了。哎，你说那个一长串的光点是那个智能飞行器嘛？那一长串的光点是智能飞行器吗？啊，你说智能飞行器产生的力量好大呀！智能飞行器产生的力量好大呀！你船都不平了船都不平了。啊！现在像那这样啊，往下冲下去的时候，你就喷进来一股那个冷气啊，然后那个船啊，然后又慢慢那个，反正又一下子，嗡一下子啊，就这样，这个船这一下去的时候，人往下这就吸了一口冷气啊，吸了一口冷气啊，那你说我看到光点，至少我眼睛里看到10几个，我看到光点，眼睛里至少看到10几个。对，你说那些智能飞机从一个一个过来了啊。那个智能飞行器一个一个过来。哦，你说对，我想起来，前2天我还看到人家发的帖说已经看到7个了。我想起来前2天还看到人家发帖说看到7个了。那么这么几天过去，应该看到10几个应该没问题啊。这么几天过去了，看到10几个应该没有问题。那么也就是，后面一长串的智能飞行器啊，至少10几个你也飞过来了吧？那你说应该1个月以后的话，到了差不多到圣诞节的时候，应该后面一长串了吧？那到圣诞节的时候，后面应该有一长串的吧？是吧？那一长串过来了哦，那你就想象得出来，后面那个时候的热闹，那个时候的威力啊！得到这个信息以后前面那些光点就不抬你的船了啊，平了啊，不这样了啊，不这样的话呢，那个慢慢就不吸那个冷空气了啊。那么还是告诉你这个信息，也就是说，你不用担心后面的什么事有变卦什么之类的，后面就一长串的按照那大神按照安排啊，按照大神的安排就一长串的后面就过来了啊，就没有什么能够改变它的啊，这个是
任何情况下没有任何人能改变这个后面要发生的事啊。高顺这个事呢，好好谢谢老师。啊，不行啊，那就这样了啊。